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ZZLab， 我是振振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如何在 Final Cut 下，自建你的音乐库。也就是说，把你常用的音乐，把你常用的音效，都放到 Final Cut 里，让它直接可以连接，不用每次都从这个文件夹里拖。好，在你观看我视频的同时呢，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，也欢迎你订阅小猫的频道 ZZCat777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我们打开 Final Cut， 在 Final Cut 的左上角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这个按钮，照片和音乐。我们点击它，点击完之后呢，在这里边就会列出 Final Cut 自带的声音效果。这里边有很多的音效，当然它都是按照字母排序排列在这里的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讲的就是说，把你自己的文件夹放到这里。好，首先第一步，我们首先要找到它的这个存储界面。首先找到你的电脑 Mac， 找到你的主机，记住必须是你的系统盘然后进入资源库，然后进入 Audio， 然后进入 Apple Loops， 然后进入 Apple。然后在 Apple 里边有一个 Final Cut Pro Sound Effects， 这就是我们要找的这个文件夹。这个文件夹就在这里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要怎么把我们自己的文件放到这里呢？有两种方法。我现在先讲第一种方法。第一种方法就是你在这儿建一个文件夹，比如说你就叫它音乐，把你需要的音乐拷贝到这里，扔到这里。这是第一种方法。但是呢，我不太推荐这种方法，我把它删掉了。为什么呢？如果你的音乐库文件很多，数量很多，然后文件比较大的话，希望系统盘不要增加那么多的文件。好，那现在我就讲我用的第二种方法。第二种方法呢，首先我们找到我们自己的音乐库。我自己下载了很多的这个 YouTube 的免费音乐。我们找到我存储的音乐的位置 YouTube 版权。我在这个文件夹上右键，然后制作替身。这个替身就相当于一个 Windows 里面的快捷方式它本身只是一个路径，并没有文件。好，那现在我就把它起个名字。我把这个的替身去掉，在前面加一个音乐。好，那我现在把这个文件夹扔到这里。好，看音乐 YouTube 版权。而这是一个快捷方式。我的所有的这些文件其实还是在原来的存储盘上，而不在系统盘上。这样就不会让我的系统盘变得很拥挤。好，那存储完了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回到 Final Cut 里看一下，已经存在了，在这里了，我们可以点它一下。好，现在我存储的这些音乐呢，就已经都过来了。你只要直接拖拽它，就可以放到时间线上了。如果你要播放它听一下，就在这里摁这个小按钮，或者摁空格都可以。好，那它只能存放音乐吗？其实都可以比如说我现在要放一些音效过去，虽然 Final Cut 里自带了很多音效，但是呢，这些音效的分类呢实在是比较复杂，而且其实我用不到那么多音效，所以我在我的盘上自己在我的音效库里边做了一个 Final Cut 的音效。这有一个 FCPX， 这些是一些我常用的音效。好，那我就同样把这个 FCPS 我把它制作一个替身，然后我给它先拖到这个文件夹里。
同样我也给它重新命名一下，音效。好，那现在呢，我们看一下这里，我们这个音效已经在这里了，我点它一下。好，这样我们的常用的音效也都放进去了，这样就非常方便了，你不用每次再从这个文件夹拖拽到你的 Final Cut 里。而且呢，如果你往这里加新的音乐或者新的音效的话，都不会影响到它，它都会自动的给你读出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简单的介绍了一下这个音效、音乐怎么放到这个 Final Cut 的自建的文件夹里，在这里边自己增加新的文件夹。好了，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不错的话，可以帮助我点赞。如果你有问题呢，也可以给我留言。当然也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